Hello，那个同学，你翻到那个127哦，你有没有看到下面有个观念层新加强？我看那一块空白很大，我们利用那一块空白，把统计的一些，我认为哦，统计的核心概念把它写上去好不好？首先哦，我直接讲哈，而且我们在统计那个单元哦，我们首先要先定义几个符号，这几个符号其实1年级教过哈。好，首先第一个符号，安静来，这个符号 SXX 来，它是个什么东西？离差平方和来，这个符号先定义一下哈。所谓的离差平方和 i 从1到 n， 简单来说，它就是把每一笔资料减掉平均数哈。来，所以我们跟着写哈，把每一笔资料 si 减掉 s bar， 对不对？然后平方再把它相加。同学你看哦，这个东西叫离差平方和，来写一下好了。为什么要叫 S？这只个代号而已嘛。来，这个名称哈，下等。OK， 这叫离差平方和啊，顾名思义嘛，所谓的离差就是把每一笔资料减掉平均数，这个叫离差，对不对？平方嘛，再全部加起来，所以这个东西有叫离差平方和，这个只是个代号，没有问题。那同学，你学测的时候，当然这个公式会给你了，对，你知道这个东西，可是这个东西它展开之后，同学透过 sigma 把它展开之后，这个东西你就应该知道它是谁，它是 sigma。来 si 的平方减掉 n 分之1的 sigma si 来括号的平方 OK。这个要稍微记一下。你如果说老师我记不得没什么，就是用 sigma 把它展开，马上得到这个结果。好，这个你应该会证了。好，这个以前我们1年级有证过这个东西，对不对？好，只是把它展开而已。好，展开之后非常简单，就得到这个结果。那你还记得哦？我们定义的符号不是只有这一个，我们定义3个，有 s x x， 当然就有谁，就会有一个他的好朋友叫 s 什么 s y y 嘛，对不对？对吧？我们2维的资料分析有 x 有那个 x 的资料，有 y 的资料。那 s y y 跟它定义方式是一样的啊，只是把 x 改成 y 而已嘛。好，来，所以来第二个，这个就写 yi 减 y bar 的平方。好，乘开之后会变成 sigma 来 yi 平方减 n 分之1。好，来sigma yi 整个平方，没有问题哈。来，同学，这个也叫离差平方和。好，来，同学，除了 SSSYY 还记得吗？还有一个人叫谁？没错，最后一个人叫 SSY。那同学 ，SSY 哦，其实它很简单哦。这个 SSY 就是你就想象嘛，把上面的其中一个 x 有没有？其中一个括号的 x。改成 y 不就得了吗？听懂我的意思吗？这个平方你就看成2个括号相乘嘛。那 xy 你就是把其中一个括号里面的 xi 改成 yi 就可以。所以它的定义哦，来，它定义出来是这样，它是 sigma， 来 i 从1到 n， 来它是 si 减 s bar 乘上 yi 减掉 y bar。可以哈，我们先把这些符号复习一下。那这个东西有展开之后，同学它会变成多少？它会变成 sigma i si yi 再减掉 n 分之1哈，来 sigma si 乘上 sigma yi， 可以吗？这3个符号定义完哦，我们的那个统计学其实大概就这样子。这些结果都很简单哦，而且你看这边 SSY 啊，就是把上面的这个 x 啊，其中一个改成 y 嘛，你看，所以这 si 平方这边就变 siyi 有没有？
它这边是 sigma xi 整个的平方，那你就把其中一个括号的 xi 改成 yi 就可以了，对不对？好，这三个符号是这样子 ，understand？ 有这种烦恼，把你在毕业以后我怎么办？有没有别的？去接主任啊，就不用带老师了。对啊，去接主任。哦，痛苦哦，真的。哎，同学，那这三个东西哦，跟哪几个东西有关哦？我们一个一个来写好不好？来，第一个，来同学标准差。我们看一节课能不能把它讲完哦？我觉得应该是可以的。好，讲到这个标准差哦，来这个问谁呢？来问张凡好了。来，张凡，标准差的定义是什么？如果我定义了那个 s(x(x)、s(x)(y) 之后，那标准差定义是什么？根号什么？根号分之，根号 n 分之。根号，然后里面是什么 ？n 分之一，然后 s 什么 ？x(x)。哎，同学知道我的意思吗？对吧？这个 s(x)(x) 这离差平方和，离差平方和除以 n 是变异数，开根号变成标准差。你认同这个看法吗？那这个 n 分之一，来，同学我这样写哦。你现在看一下哦，这个 s(x)(x) 是不是长这样？是不是长这样？然后你把它前面乘上 n 分之一，它会变成多少？它就会变成 n 分之sigma si 平方，对不对？那你除一个 n， 来你看哦，你这边除一个 n， 这边是变 n 平方，n 平方分之 sigma si 平方，是不是会变成 n 分之 sigma si 整个的平方？n 分之 sigma si 是谁？就 s 棒，所以它是会变成减掉 s 棒的平方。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然后同学你看嘛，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讲的那个计算标准差的口诀，叫做什么？平方的平均减掉什么？平均的平方，对不对？好，就很自然的这个东西就出现了。好，再来，sigma ax 加上 b。来，同学我说一下哦，这个是原始的资料，叫做 x 哦。同学 ax 加 b 就是把原来的资料做什么动作？啊，伸缩跟平移啊，你知哈？来，这个 a 叫做伸缩。来，同学，这个 b 是什么？平移。好，那现在我来问我们班的一个同学哈，随便问谁都可以。来，我看一下26号是谁？哎，这个我们陈小姐哦。这个标准差是衡量离散的程度，对不对？那我问你哦，这个平移会不会影响离散的程度？不会，所以是伸缩，对不对？好，那伸缩会影响的话，那你告诉我这个出来的结果是怎样 ？A 的绝对值怎么样？没错，来，同学写一下，这个出来的结果是 A 的绝对值再乘上什么 ？sigma x。懂我的意思吗？其实这个很简单哦。我想想看哦，这个要怎么去说明？其实同学你看哦，你把 x 改成多少 ？ax 加 b。举个例，要证给你看嘛？啊，写一下哦。来，我这边写一个 p 哈。s 来 ax 加 b。等于 sigma。好，来，同学你看这边，这个很简单哦。这个离差平方和，我们现在把 si 改成多少？改成 axi 怎么样？加上 b。对，我们把原始资料伸缩跟平移掉，然后再减掉平均数。那平均数是谁？是不是 ax 8加上多少？加上 b。同学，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对不对？就是离差平方和嘛。对，我们把原始资料伸缩跟平移之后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啊，这个 b 啊，你看到没有？这个 b 跟这个 b 是不是减掉？
对不对？所以那个平移哦是不影响它的离散程度嘛。那这个 a 同学 a 这个平方之后出来是不是会有一个 a 平方？那 a 平方在根号里面开出来之后，是不是会多一个变成 a 的绝对值？你懂我的意思吗？哦，这个东西你是了解的，对不对？好，那标准差我们大概先谈到这边。好，我看一下哦，谈完标准差之后，第二个我们来谈什么？我们复习就不带着你算哦，我们就讲一下这些公式的复习就好。来，第二个我们来谈什么东西？来谈相关系数。来，标题写一下好不好？第一个来谈标准差。同学，我问你哦，怎么办？以后怎么办？真的啊！你不要再想了。你看那个一年级哦的老师，其实他们还蛮认真的哦。现在一年级有些老师他早自习他就来上课什么的。你看101、102的数学老师现在都很拼，可是你看他们考出来的成绩哦，有点惨不忍睹。好吧，也没有想象中的好啊。我们以前考出来好班至少101、102平均都上看8、90分有吧？对吧？可是现在也没有，大概70几吧，就类似这样子。对啊，我会想一想到底那到底老师要怎么教？你要提高入学标准，多元入学，让他们达成不一样的。然后你就会变成模范教师哎。哇哥啊！哎，痛苦你知道吗？来，同学，我问你啊，来看这边。同学，相关系数，看这里哦，相关系数它怎么来的哦？同学，我现在不解释了，但是你应该记得，来，相关系数怎么从那3个东西得到？来，它出来的结果是谁？还记得吗？上面是谁 ？SSY 除以根号的什么？里面是什么 ？SXX 乘什么 ？SYY。好。为什么相关系数？相关系数是一种衡量2个变数之间它线性关系的一个指标。那为什么衡量线性关系的指标可以透过这个东西来衡量？这个我现在没有办法讲，因为这个讲要花很多时间。这个你可以看我的影片我高1下的影片在网络上。好，你如果想知道为什么，你可以看一下课本或者影片都有写。好，我现在只是把公式秀出来好，那我们当然这个公式呢？学测它不会给你什么 SSY 啊，学测给的是下面这个东西，它就是把那个东西带进来，你知道吗？学测给的是这一个 sigma， 来 SI 减掉什么 S bar YI 减掉什么 Y bar， 可以吗？好，学测它给的是下面这个公式，然后除以根号，来根号里面是这一坨sigma。SI 减 S bar 的平方，好，这个就是 SXX 嘛，来，然后这边是 sigma YI 减掉 Y bar 的平方，好，这个就 SYY， 听懂吗？学测它给的是下面这个公式，它相关系数公式会给你是给下面这个，但是我个人在记我是记上面这一个，你了嘛，对不对？好，就是我在记是记上面这个，好，那讲到这个东西这个相关系数其实同学你看我可以用向量的观点来讲一个东西。我令 A 向量，好，什么叫做 A 向量呢？来，我定义一个向量，来叫 S1 减 S bar，好，点点点 ，Sn 减 S bar，好，然后定义另外一个向量叫 B 向量，这个 B 向量叫做 Y1 减 Y bar， 好，然后第二个是 Y2 减 Y bar， 好，点点点 ，Yn 减掉什么 Y bar， 来，你把这个写在旁边来，
如果我定义了这两个 n 维的向量之后啊，我现在可以问同学一件事情，你知道分子这个东西其实是把这两个向量做一个什么你很熟悉的动作？内积，没错，写上去就是把 A 向量去 dot B 向量。然后你知道啊，两个向量做内积的话，是不是对应的分量相乘跟加起来？听懂我的意思吗？好，可以接受嘛，对不对？这个是 OK 的，我们现在都高三了。好，同学，那我现在问你哦，那请问这个是什么？分量平方和开根号，同学代表的是这个向量的什么东西？啊，分量平方和啊，把每个分量平方之后再通通加起来嘛，平方之后通通加起来再开根号，代表这个向量的什么？长度，对不对？所以下面是不是可以写成 A 向量的长度，再乘上什么 B 向量的长度？所以你看一些参考书哦，或者一些老师在教的时候，他会说，同学这个东西哈，同学你还记得吗 ？A dot B 除以 A 长度乘 B 长度，这个东西叫做什么？叫 cos 西塔，内积的夹角公式，对不对？然后有些老师会说，同学你就不要记上面这一坨，你就用向量的夹角公式去做联想就好，你去算这个东西就 OK。那为什么我这边要强调这个东西哦？来，同学我问你哦 ，cos 西塔我们都知道它的值域在哪里？就是它的范围是不是在正负一之间？所以这个时候，同学你就晓得一件事情啊，晓得什么事情？同学相关系数它是有范围的，它最大是谁？一，最小是多少？负一，对吧？那相关系数如果等于一，叫完全正相关，你还记得吗？相关系数如果等于一，代表所有的资料都落在一条斜率是负的直线上，这个极端的情况叫完全负相关。相关系数是零哦。我问同学，相关系数是零，代表它们没有关系，对不对？不对，代表它们没有线性的关系。好，所以同学谨记一件事情，相关系数它是有范围的。好，而且它是衡量线性关系的一个重要的指标。OK，understand？好，这个先讲到这边，来看一下有没有问题。没有哈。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来接下来，我写一个圈圈一。好，考一下同学。如果我告诉你 x 跟 y 哦，算出来的相关系数是0.6，现在考试哦，它不太会考你算，现在考试会考你就是一些数据的解读之类的哈。来，那下面写一个则。好，如果告诉你说 x 跟 y 算出来的相关系数是0.6哈，这是接近高度正相关哈。那么请问，来 3x 加5。2y 减6，来，这个相关系数是多少？来，第二个，3x 加5负2y 加3，这个相关系数是多少 ？OK。好，那我想这个可以跟同学来互动一下。刚才问26号，我们现在往前推，16号在哪？16号。钟博士，来，我问这边，博士你看这边。我们看 sy，同学你晓得我意思吗 ？sy 的相关系数也艺术写安尼啦，譬如讲这 x 嘛，这 y，x 等于什么1、2、3。y 等于什么1、3、7之类的，对不对？就是说给你一些成对的资料，你可以带入这个公式去算出相关系数，对不对？那我现在做一件事情哦，我现在把 x 经过伸缩跟平移 ，x 哦把它乘3倍再加5 ，y 也经过伸缩跟平移。好，那我现在问钟博士哦，这高一一定有教过，来，请问你这两个算出来的相关系数是多少？不知道，来不行，来6号，多少？0.6，好，来0.6写上去。好，然后我直接问哦，问彩文，来下面这个是谁？负0.6，没有错。好，可是来你怎么判断是0.6还是负0.6？从哪里看？没错，来同学你把这个3跟这个2把它圈起来。同学这两个 sy 的系数是什么号？是同号。
如果它们是同号，我跟你说，你的相关系数跟原来是一样的。好，那如果它们是怎么样？如果是1号，你看这边一个正，好一个负，有没有？来，这两个如果是1号，那我跟你说，你的相关系数会跟原来会差一个负号。好，这个要会正哦。那它的证明也不会很难，就是你知道的，就直接把这个3s 加5 2y 减6有没有？就带入这个地方，好，就带入这个东西，然后你就可以证出来，好，就可以证出来。这个以前我有证明过。好，第一个。来，接下来第二个，来我问同学一件事情，来 R of， 来这样讲，来 x， 来同学这个相关系数是什么？看，这个意思是什么呢？这个意思是这样子，来同学你看，这个 x 嘛，比如说这个是135，有没有？好，那这个当然也是135。好，假设只有3个点好了。好，来，同学，这个算出来相关系数是多少？带进去嘛。来，我带给你看，带进去。你把两个这个 x y 哦都改成 x 哈，所以它上面会变成多少 ？s， 它下面会变成根号的什么东西？s， 再乘 s， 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所以同学，这个相关系数算出来是多少？这是算出来的是1哦。Understand？ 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吧？好，那这给你什么？这给你什么想法？你知道吗？你可以用图形来想。来，这个。这高一都教过哈，这个同学应该有点反应了。这个我们都已经，剩下90天吗？还是不到？87哦，是吗？为什么感觉很像很远，但是如果变成数字的话，就变远？这个时间要说快很快哈，这个不知道怎么说呢？来，这个同学你看这边哦，我把这3个点哦画在直角坐标平面上。来，同学问你，这一条直线哦，这条直线叫做 y 等于多少 ？y 等于 x。我这3个点都落在这条直线上，对不对？这里有个点叫11啊，这里有个点叫33啊，55有没有？那我们发现它相关系数算出来就是1，可以吧？这可以接受吗？这完全 OK 的，可以接受的，对不对？好，那我现在做一件事情哦，做一件什么事情呢？来，仔细听哦 ，x。我把它的 y 坐标本来是 x， 对不对？我做一个动作，我把它经过伸缩再把它平移，叫做3x 加多少？加2好。好。来，那我现在问同学哦，你刚才这里如果你懂它的概念，对不对？你这边概念上完全应该是懂的。来，这个相关系数是1，我问你这个相关系数是多少？好，不是同号，对不对？你伸缩的时候，你看这1啊，这个是3啊，所以这个相关系数是多少？是不是也是1？那这个东西哦，来同学，这个3s 加2，你可以令它叫做谁？令它叫做 y。y 等于3s 加2，同学，它的 y 截距是2哈 ，y 截距是2，所以它会 y 截距是2，斜率是3哈，所以这条直线，不好意思，我画一个大概的哈，画出来可能是这样子。y 等于3s 加2 ，OK。也就是说，来同学你看哦，我现在把它这个 y 坐标经过伸缩跟平移之后，这3个点的位置是不是会改变？你听懂吗？因为它的 y 坐标经过伸缩平移嘛。可是你看哦，它平移之后的这些点哦，是不是还是落在一条斜率为正的直线上？同学，这个时候它相关系数多少？相关系数还是1啊。同学，相关系数是1，这种情况叫什么相关？解一下，叫完全什么？正相关啊。所以你还记得我们以前1年级的时候怎么讲这个东西吗？我们是不是说，只要你的资料落在一条斜率是大于0的直线上的时候，跟你保证用这些点算出来的相关系数都是1。
对不对？跟斜率的大小是没有关系的。你这个直线再倾斜或者再不倾斜，只要它的斜率是正的，你的点只要全部都落在这条直线上，你用这些点去算相关系数，算出来一定都是1，全部都是完全正相关，对不对？那另外一种情况是什么？来，同学问你，另外一种情况就是，如果你的点全部落在一条斜率是负的直线上，来，同学那我问你，这个时候你去算它的相关系数，算出来会变成多少？是不是变-1？负1这个叫什么相关？完全负相关。好，还记得以前高一的时候教的吗？老师，我可以去厕所。好，请去。OK， 这叫完全负相关哈。了哈。你旁边帮我加一句话，同学，这个相关系数它这个地方只跟斜率的正负有关，跟斜率的大小是没有关系的，写上去。只要你的点都落在一条斜率是大于0的直线上，算出来的相关系数就是1，这叫完全正相关。如果全部落在一条斜率是负的直线上，相关系数算出来就是-1。好，跟斜率的大小没有关系，只跟斜率的正负有关。斜率是正的，相关系数就是1；斜率是负的，相关系数就-1。好，这个是相关系数的一些应该要懂的东西。好，讲完标准差，讲完相关系数，那接下来，应该要讲一点什么东西呢？应该要讲回归直线哈，回归直线。